底下说，心，心是种子，是实，它是最真实的。为什么？它能生一切万法，它是能生，一切万法是所生。能所是一，不是二。大乘经上讲的透彻，啊，它是真实的，能生是真实的，所生是虚妄的。啊，就是连一真法界要是跟心两个相比，心是真的，一真法界是假的。为什么？一真法界也有生灭啊，它不是念念生灭啊，不是前念灭后念生，它不是的，它是有缘它就生，没有缘它就灭。这佛法不叫生灭，叫隐现。那有缘呢，它就展现了，它就出现了；没有缘呢，没缘它就隐没了，就不见了。啊，什么时候有缘，什么时候就现，它在哪里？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。那是真的。啊，诸佛跟这些大菩萨，我们跟他有缘，我们念他，他就显现。啊，极乐世界跟我们有缘，我们想他，极乐世界现前，啊，不想他就不见了。这叫隐现，这不叫生灭。啊，生灭是刹那即的，啊，真是假的，它不是真的。啊，这些在我们修学过程当中，我相信很多人都有这个经验。那至于六道十法界里面的事情，见到的人很多，可以相信不是假的啊。但是你要晓得，这些现象存在的，通通都是在2240兆分之1秒的波动之下发生的，所以它不是真的啊，不像呢心现识别这个心现的啊。那么这都是属于缘起啊，佛法讲缘起，整个宇宙是缘起啊，有缘它就现，没有缘它就不现啊。这个包括一真法界，包括十法界，没有例外的。信呢，真信，实信，诚信，底下还有厌信，还有满信啊，满也有中也啊，忠诚啊，圆满。我们应该要做到啊！啊，能这样做就跟佛菩萨差不多了。佛菩萨做得很彻底，做得很究竟，我们也能做几分。啊，希望这个分数不断向上加，不要减。啊，决定不吃亏，决定占便宜。啊，这个便宜帮助我们早一天回归自性，早一天证得究竟圆满。啊，乐啊，在这里我们念药，药是爱好啊，这个是欲望，这是愿啊，愿与爱悦之心，欢喜庆幸之心，以如是心而信之，乐之，喜欢的
所以身教不能有怀疑，有怀疑入不了门，这是现在教学最大的难关啊！为什么？这是受科学的影响，这个影响是负面的啊！科学叫人怀疑，从怀疑他才能发现真理啊！圣贤教诲不虚空，有怀疑不能入门啊！有怀疑老师不教你，要用真诚心，要用清净心，你才能入得了门啊！清净善知识啊，真诚、清净、恭敬啊，你有这三心，你就有能力接受神仙教诲，因为你不怀疑，你能听得懂，你能依教奉行，你能得真实利益啊！如果对他怀疑，就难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